15岁嘅梅小慧日前就喺社交平台度上载同阮兆祥嘅亲密合照，仲留言话 ：You are my sunshine, I'm your sunshine too。梅小慧同阮兆祥多年嚟都一直被外界误会，以为系一对，而佢哋两个亦都从来唔介意，反而非常享受呢种有达以上恋人未满嘅关系。佢哋相识超过30年，当年分手之后，阮兆祥甚至搬去梅小慧屋企隔离住，陪佢度过失恋嘅伤痛。人生有一位咁好嘅知己，确实系唔容易。翻睇翻梅小慧嘅社交账号，就可以睇得出佢哋友情深厚啦，而且仲唔怕俾外界怀疑。据知阮兆祥曾经同梅小慧承诺过，50岁仲未嫁人就会娶佢。人一世喺身边有一个关系咁密切嘅朋友，为咗彼此开心而一齐，绝对系种福气啊！